在阮的天父上帝，我要同心感谢阿罗你，阿罗你的恩典甲疼爱，你的伟大甲荣光，你是全智全能独一的神，阮体会宇宙中你的奥妙甲安排。感谢上帝将你独生圣子对对耶稣献出世间，有见了信你的人袂灭亡，反正得着永恒的生命。伫这神的主日，感谢你临在伫阮中间，阮正兄弟姊妹来到你的施恩座前，阮来投敬你，来献感恩的祭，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服侍你，愿我主上帝欢喜快乐。阮也要来领受你通过老师所予阮的信息，互阮袂晓误来遵行。而且，阮担心来建立这个教会上的共同体，爱的大家庭。互今仔来到这兄弟姊妹得到你的慈悲怜悯，阮互相同在，互相扶持，互相建立，互大家得到温馨的关怀甲成就的福气。由你祝福这个国家美国，祝福阮大人所住的大陆地区，保佑台湾甲阮大人的故乡，互世界各国的领导者为着世界和平来努力，人权得到尊重，公平正义得到保障，大的无欺负小的，强的无吞噬弱的，战乱纷争的地区得到理性的解决，饥荒的所在得到明晰的援助。地震、水灾、洪灾的所在，会当顺利来救济。我这为台湾正名，加入联合国甲各种世界的组织在努力，求你帮助阮来达成。阮也再来到你面前，阮的喜怒哀乐，阮的福平，阮的不安，阮的悲痛，阮的快乐，上主你拢知。求你照阮每人的需要祝福互阮。使阮智慧甲快乐，帮助阮一切来处理，帮助阮专心来信靠你。上帝慈悲仁爱，永远拢无变换。咱人受恁极大的亲，应该感谢彼款一心，时刻阮受大恩，心内真爱报答，常常有师敬尊，祈求天地感觉，求主帮助扶持，互阮袂行好事。无能甲阮徛起，应对心情的主。阮要服侍，而且温顺，学到上主话。安尼，